好，大家好，我是一个，他是 Logan， 那我们是 FB 账号阵亡者联盟。好，你有时候你突然打开电脑，看到打开你熟悉的 FB， 然后你看到的是这个画面，就说你的账号已经被停用了，然后没有任何原因，这时候你的感觉就会是很恐慌，就是你会觉得，哎，怎么办呢？我的贴文、我的照片、我的动态时报、我的粉专，然后我还要聊天记录，什么？我这样别人都找不到我，到底该怎么办？这时候你的心情只有一种方式可以形容，就是崩溃。但是呢，其实你并不孤单，因为时代力量的陈维霆，其实他有一次也是因为不知道为什么就被停权了。然后同样的，知名漫画家辛卡米克，他有一次也是突然登录 FB， 然后就为什么 FB 就登不进去停权？哦，这时候你会想，你会怎么做呢？就是我会办一个新的账号，就他一办一个新的账号，然后快速的加回他好几百个好友之后呢，他又被停权了。FB 跟他说，你不可以办多重账号。然后这个时候他才知道说，哦，原本我那个账号其实是因为用假名而被停权，可是他明明用的就是真名啊。然后他就只好把他的证件传给 FB 来取得他的账号。对。对，但除了刚刚那些状况，那还有其他被自杀的理由呢？举例来说，你可能是用假名，你可能是因为，比如说，比如说你可能散播仇恨啊、色情言论啊，或者是你违反了这个霸凌、恐吓还有骚扰其他使用者账户的状况，还有甚至你使用像刚刚的状况，用多重账号的状况。可是你讲那么多，其实事实上，脸书有个概括性的条款，就是它是第14条。如果你没有遵守本协议或违反本协议的精神，那这精神到底是什么？这判断标准到底是什么？包括刚刚那些条款的那些判断标准是什么？其实我们不知道，在你被关账号的时候，你也不知道到底为什么被关账号。那基本上就是说，它什么都可以用各种方式来宣告你的停权，然后你就不能使用。那它的讽刺的点就在于说，这脸书的目的是让这全世界来更连接，而且让大家变得更开放，可以接触到各式各样不同的人，但是他却可以有的单面停止你使用脸书本身这个东西的权利。那这样基本上我们是觉得不太合理，所以我们的理念跟我们的任务目标，就希望我们可以集结现在已经快有20亿使用人口的力量，然后或者是就是来促进这个程序的公开透明。这个程序就是我们希望他在复权的时候或者救济方式的时候，可以让这个程序更透明，然后公告一些你被停权理由等等。那我们这里总共有三个坑，然后第一个坑是希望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 chatbot， 还有一个就是辅助救援的网站，来帮助你写这个英文信来做这个 complain 的动作，因为写英文信的这个运作效率会来比写中文信来的更高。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呢，我们是希望有个就是在你被停权之前能够记录下你所有的那些资料的一个备份的简化小帮手。然后最后一个坑呢，我们希望人能够来帮我们整理各式各样被停权的案例，来分享他的被停权理由，或者来告诉我们说究竟他什么样的情况下可能会被停权，因为这个部分是脸书不会告诉我们的。然后总共这三个坑，我们都希望有就广大的参与者来能够来帮忙。那我们希望有以上这些工程师啊，或者是一些设计人，不管是前端的也好，后端也好，或者是 data scientist， 或者是设计问卷，或者是设计刚刚我们提到英文信的人，然后来完成我们这个脸书复仇者计划，这个不是脸书阵亡者联盟的这个计划，这样子。对 ，OK， 好，那我们的今天的报告就到这边结束。如果有人想要分享他被停权的这个经验，我们也是非常非常欢迎。在场有任何人就是想要分享吗？或是有任何被停权过的可能吗？没有，没有吗？时间到了 ，OK， 时间到了，谢谢，非常感谢。